小伙伴们好呀！此前发布过16人的基地介绍，其中略微讲到有一个缩减到12人的变体，也就是青春版。现在做了点小幅修改，纠正了一些小瑕疵。原先只安排了2台氢气发电机，表现有些吃力，经常带不动整个基地的电力负载。现在增加到了3台，打上芯片有3600瓦的输出，基本上可以满足基地的电能消耗，中期过渡时也是十分重要的电力来源。并且现版本电控站不需要房间效果就可以执行制作芯片的任务，也不产生热量，在基地周围就近建一个就行了。虽然保护区和锻造台所在的杂间布局有些许变动，较为关键的点是种野生芦苇的人造土块位置有变化，现在要承担上下楼台阶的作用。卧室现在全面整改为大床普通宿舍。豪华宿舍不加体力恢复速度，特雷一直也没有做修正。新加了一个自动化，供水管道的上游加了一个告警自动化。缺水或者检测到不是净水的液体就发出告警，暂停游戏。其他方面和16人基地的介绍基本上大同小异，不再赘述。感兴趣可以跳转观看下。最后再展示下各个视图吧。氧气、液体管道、电路、通风、温度、轨道、自动化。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见。